主最难，主最强，全地为祈祷，给我感觉。就是命的伴，咱来合唱是命的伴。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更简单玩心领力》，我是大庆，我是美兰。今天呢，想跟大家提一个小地方，那距离我们这个花莲哈，其实我们工作的地方也相当的近。那是哪里呢？就是这个花莲新城乡里面的一个嘉明村。那不要看这样一个小小的村子，300多户，但是今天它里面也有很动人的故事呢。嗯，在这个背山面海的地方呢，原住民的这个朋友比例是非常的高。那么在这里呢，虽然是有好山好水，但是也因为独居啦，或者是这个经济上比较弱势的一些朋友蛮多的哈。那也因为这也是靠近我们慈济，那慈济是以慈善起家，那我们如何能够走入社区来进行这个社区的一个带动，甚至呢也让他们可以从居家环境来作为一个改善呢？那么带动他们心灵的一个好像重新再出发的一个机会啊。所以呢，我们就为他们来打造一个希望的家园。看水珠。有热水吗？有热水。有啊，你喜欢这里吗？嗯。这是位于花莲秀林乡于小弟的家，贴了瓷砖的新厨房和浴室，还有新的冲水马桶，让小男孩忍不住要跟大家分享。这个跟以前的厕所一样吗？那个厕所里面很脏。那这个呢？这个里面很干净。你比较喜欢哪一个？这个。残破的木造房子，残破的屋顶与墙壁，无法遮风避雨，更没有隐蔽性。2011年5月，慈济基金会在花莲县新城乡嘉明村展开社区总体营造，希望改善村内贫困家庭的居住环境与品质。像于小弟这样的家庭，在嘉明村还有20几户，家庭环境急需改善。在以前哈，很多户都没有化粪池，不要说化粪池，他们就是家里面的有的屋顶啊或地板啊，有的是捡来拼拼凑凑。那我们发觉说，至少在整个环境跟居家安全的改善哈，我们一定要来尽一些力量哈。还有像卢先生的家也是如此。仔细测量距离长度，慈济营建处同仁第二次来到卢先生的家，铺好的水泥地上就是将来厨房以及预测的位置。以前的厨房是怎样？会漏水吗？漏水啊，会漏水啊。现在这个会吗？不会了，不会了。虽然还没有施工完，看着就觉得很舒服哈。以前那个比较烂，没有那个经费做。51岁的卢先生因为肝硬化无法工作，家里经济状况不好，无力改善厨房预测的硬体设备。经过慈济修缮专案的评估之后，决定为他们打造更安全的空间。原本卢先生家的厨房是用简单的铁皮搭建，下雨的时候还会漏水。如果说那个台风吹过来的东西有没有会棒这样子，哇，吓死人了。而且晚上有时候小孩子都不敢上厕所，怕老鼠啊什么，还有蛇哎，真的呢，都在，他说在浴室里面，刚好这起是他发现的，哈。刚好在洗澡嘛，看到蛇在里面，那一段时间我还有点不敢上厕所，有点怕怕的。以前的厕所没有化粪池，上厕所要跨上2个阶梯，大约30公分的高度才可以坐上马桶，这也让弱势的卢太太十分困扰。那个路就不是说那么好走，有时候自己在洗澡的时候也会跌倒啊。有了全新的预测厨房，卢先生一家人不用再担心下雨会漏水。浴室的防滑地板、
安全扶手也让卢太太使用上更加安全。然后因为比较方便嘛，从这边开就直接这样，然后我就会先摸这边，然后这样到这边这样，然后大概快到了，我自己会有感觉，就会这样摸这样，然后就会上厕所。所以有那个扶手还蛮方便的。对对，真的你不怕跌倒了？不怕，因为你们它这个地板也是纸滑的，也不会滑。比较冷，一进来就会一来出往就是怕冷，现在是不用怕了。由慈济协助修缮的厨房空间，摆上原有的厨具、冰箱，卢太太使用厨房时的快乐全都写在脸上。早上泡水都没有洗，懒得洗。虽然眼睛无法辨识超过10公分距离的影像，也有深刻的感受。现在像天国，以前很像，我怎么讲呢？以前那个生活真的，我在想说，如果没有慈济的话，不知道怎么办呢。如果叫我们自己盖，我们真的没有办法。为了感谢慈济的帮助，曾经获得残障歌唱比赛冠军的卢太太还献唱了一首歌。我在美丽的世界上事事都如意，有一个你，有一个我，还有我们的园地，我们生活在真善美的世纪。有了慈济，我们就会有活力，真的是这样，会有信心哈。对对对，之前我们像我们这样残障的，一天一天这样过，不知道怎么生活更加乐趣啊！我们常在一起，永远永远也不分离，相亲相爱，分秒都想你，我爱你。勤劳记我小孩子国小的时候也是被你们慈济帮忙的，营养午餐没有办法给，就慈济会帮忙，然后学费有时候也是没有办法给，也是他们在给。对啊，很好，有上人了，上人爱普天下的所有的人，真的呢。十多年来，慈济的关心没有停过，这也是两人心中永远的暖流。其实啊，常常在帮助别人，会感觉到自己这个生命是很有价值。你看，像这个卢先生、卢太太他们的这个家里的生活，真的也不是很好过。那其实慈济之工也并没有花非常多的钱，而是帮助了这个卢先生、卢太太在生活上最需要的地方啊。因为是这样嘛，你看像这个安全扶手，像这个浴室这个卫生环境的一些改建，其实这就是他们现在最需要的东西。那给了人家最需要的东西，其实别人的这个感恩那就不言可喻了。是，那的确在这一次呢，我们为什么会走进这个嘉明村呢？主要就是因为我们慈发处的这个同仁哦，他们走进去在嘉明村跟村邻长哦，就仔细去讨论之后呢，再由我们的访视志工结合了我们慈济基金会的这个营建处呢，就针对邻长啊、村长他们所提报出来的这一些在经济上比较弱势或者是独居的这一些朋友呢，那就来改善他们的一个居家环境哦。那么透过这样的一个辅助呢，让他们不再只是就是那个厕所啦，以前根本都完全没有化粪池，那么居家饮水呢也都是接山泉水，那么可以从这生活当中来做一些改善的话，的确让他们觉得这个家哈可以更加的令他们喜欢回家的一个好地方了。其实改变的不只是这个硬体环境，包括这个生活上很多的不便利或者是心情上的转折，这个慈济的志工们也都看到了。那所以我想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两个故事，也分别代表了慈济志工对嘉明村居民的关怀。
慈济在嘉明村不仅修缮预测厨房，装设化粪池，村民的居家安全也一并照顾。身体很棒，对不对？尤先生因为中风瘫痪，行动不便。厕所的无障碍设计，就是营建处同仁在施工的时候最优先的考量。先生哦，他是行动不便哈，那所以我们把这个浴室的门哦向外开哈，啊然后做一个斜坡道哈，让他进出方便。我们帮他做一个安全的扶手，然后里面的空间都蛮大的。有时候会在浴室跌倒，以前的浴室啊会跌倒，现在这个他坐轮椅推进来，有地方可以摸了，比较方便了，就不用舀水瓢这样冲洗。直接沐浴一下，把那个淋浴头挂在那里，这样冲洗。屋外地上放着的几片瓷砖还要再利用，因为这些都是爱心，不能浪费。本来这个要去掉，就不要丢了。一定要粘，这多脏！盖那个厕所，对对，但是他会给它贴上去。为什么不丢掉？他说不要丢你们的爱心，为什么要丢掉？这样我姑姑讲。会物利用啊！哎，对对对，我哥哥精神上也不好啊，我爸爸又这样，没有说谋生的能力啦，然后生活津贴足够他们吃饱饭这样啊。小孩子皮会玩嘛，我说不要去敲那个瓷砖了，裂开了。我说哪有钱修理，我这样人会这样卖。一个意思在这边，因为受到慈济帮助的还有这位吕先生，8年前经历离婚，意志消沉，心情乱的程度就像他的家在整修前一样杂乱。自己的生活变了之后，我就说，我离了婚，孩子跟着他的妈妈走了之后，我心情就有点混乱，不太爱整理，很混乱。以前有多久没整理？7、8年。以前进来的话都是霉味，然后找不到一个平衡的地方可以站。那走路不是在？对对，都要垫着脚这样走。那进到房间里面才有办法去插座开一个电脑这样啊。2011年5月，慈济基金会经过评估，慈发处同仁多次家访了解，结合营建处专业规划，经过2个月的施工期，改变了吕先生家的样貌。这样够亮了嘛？哈，这样够了，越距离嘛。再接下来有弄个小的桌椅啊，可以慢慢弄。对，这就一个居家之间的。居家环境改变了，住在里面的人心情也会受到影响。慈济基金会为吕先生修缮浴厕、化粪池，也重新整修屋内的水电线路，家中杂物清除了，他的心情也变得开朗。刚盖完之后，我那个心情哦，还是石头那个放下哦，哎，我改了，可能那改弄得上。我们直接师兄师姐帮我改造我的生活环境之后呢，我心里相对的就是说，第一个是改造之后，心情豁然了，感觉很轻松啊。我孩子也期待，我说孩子说，每一年要回来看那个爸爸的时候，为什么我没有客厅可以坐？以前跟我心情一样很乱，所以环境跟心都有改变哦。会影响。虽然他们有一些人在一般的认知里面是环境的整理功力不是那么高，可是我们有看到他们尽心尽力在做，所以他们其实是很感恩，那也很愿意用这样的一个心情去面对新的人生。有想好这里要怎么布置了吗？有了。大概怎么样？慢慢来。在中央山脉下，这一份关爱为嘉明村的村民画下未来希望的蓝图，也期许村民的生活明天会更好。我们
的这些扶助的个案呢，他们自己的孩子都说，以前回来的时候好像都是在垃圾堆里面，那现在呢，他们也都喜欢回家了哈。所以从外在的一个环境到心灵的一个启动啊，的确，我们就是内外能够一起互相来配合，才可以看见家真的是一个充满希望的地方哦。对啊，其实在这个两个阶段的这个故事，我们可以看到，它无非就是社会常常在讲的这个社区总体营造的概念，但是其实这个社区总体营造绝对不是只是硬体设备的改善。虽然这个我们的这个嘉明村的朋友说，哇，这个慈济志工帮忙盖的厕所是这个五星级的厕所啊，相对这个之前比起来，慈济基金会慈发处在花莲县新城乡嘉明村带动社区总体营造，提供居民油漆以及刷子，号召全村动起来美化家园。多少都会地面上去，可以铺一些帽子。慈济志工详细解说油漆的使用方式，要让村民们刷得更顺手。美化家园的用意就是让村民，大家在这样的一个活动当中，慢慢凝聚共识，要让我们的村里面更漂亮，让它更整洁。其中这一对领有重度残障手册的金姓兄弟，先前已经在慈济的帮助下修缮了住家，现在他们家的厕所有灯也有门。一眼失明的哥哥说，这样的厕所好到让他舍不得用，兄弟两人更是同心协力，要让简陋的矮房换新装。这个我以前是我这间老家是最烂的，现在我县政府跟那个慈济这样子帮忙的话，完整的话，我们其实已经是非常的满意跟感激不尽的。慈济人用心用爱付出，走入社区给需要的人帮助。将近八个月的时间，慈济在嘉明村完成了24户居家修缮，也希望从家庭的整洁带动社区的美化。在这个制作的过程里面，有一次我有机会跟我们这个慈发处的吕方川师兄有谈论到这个议题，那他也提出一个概念，就是说在做这个社区总体营造的时候，或者是在带动的时候，叫做培力，就是培养当地他自己的这个力量，那这个是最成功的一个慈善模式。那为什么这么做？其实我们做的行动都是由我们的思想跟心念开始的，所以如果能够自动自发，那自己爱护自己的家园，那中国人也说嘛，那天助是自助者，那你要自己先帮自己，那别人就开始帮助你喽。至为人文的单元呢、啊，这个今天邀请到的这位人文真善美，我想我跟美兰都很熟悉啊、嗯，是我们花莲地区当地的，那我们都叫他范师兄哦，是范吕昭师兄啊。那常常呢，大家也可以透过我们大一新闻、啊、看到他的一些采访报道、啊嗯，真的是对他是完全不陌生啊。是啊，我们赶快欢迎范师兄来到现场。师兄您好，您好，两位好，全国的观众大家好。哎呀，这个十分的这个中气十足哈，非常非常的有力啦。那其实范师兄，我们有时候会昵称一下，就说啊师伯啊哈，因为这个外表的造型啊，非常的和蔼慈祥。那这个赶快来请师伯跟我们介绍一下，说您做这个人文真善美啊哈，那做了多少年啦？1994年的。12月份，12月份啊，哇，等于说就是力霸有连 YouTube 那个年代，租贼色改慈济世界那个时候开始 ，YouTube 开始，哇，对，而且我觉得这个师伯很不简单，是说1994年嘛，12月，为什么这个日子可以记这么清楚？说十二月是有什么因缘吗？那个时候，我记得在11月底的时候。那个时候是我们金色常住师父叫契师父，德契师父，他说啊，我们上人啊最近可能要推出我们一种的我们大爱新闻频道，但是那个时候我们不知道是 YouTube 频道，只知道说要有大爱新闻，就为我们这个慈悲的这个脚印做一些记录。所以那时候我想说，因为我在经营有线电视，就是我想说好吧，那我就很快的方式，所以我听到那一句，我听到他说这一句话的时候，我就很开心，我就赶快我就去买了一台
Panasonic 的9000型的那个 SVHS 的拍那个摄影机。哦，所以当时其实那是这个在价钱上也不是很便宜了哈，因为当时的录影机然后这个摄影机并没有那么普遍嘛。对，那赶快去买了一台之后，当时我们觉得这段历史还蛮有意思。当时就是常常会去记录哪些身影呢？其实那个时候刚多开始哈啊，就是讲咱金色的部分哈啊，咱就讲就一方面在学习着这个，好像是拍摄我们这个来访金色的一些信众，大德这样，就是来参访啦。对。但是有一个问题哈，你得赶紧去买录影机对不对啊？但是你会操作吗？就是因为说那个时候我在做有线电视，我几乎我也每天要看。这个所有的频道的是新闻频道，我也要去看一看。哦，那个时候我就有一个概念说，哦，原来新闻是这么样呈现的。哦，用快啦，用哦，对，用把新闻的丢啊。对，那从这个电视上面这个别的新闻学一些技巧就是了。是。哦，所以一景是有线电这个社区天线的这个共同天线。哦，啊，过来有线电视，啊，过来做人文真善美，啊，今嘛咧做啥？我想透过画面大家一起看看。还没亮，任职慈济医院工程室多媒体组的范吕昭就已经来到办公室。办公室里空空荡荡，只有范吕昭一个人。其实工程室同仁上班时间是早上8点，会提早2个小时来报到。范吕昭有其他的任务。每天的晨会在6点钟以前一定要到医院，然后我们就要把这个我们今天早上晨会的一些事情要把它处理好。其实上班是用志工的心来上班呐，这所谓上人说的知之合一。拿起摄影机，快速前往志工早会连线的现场。这个每天的一种人文晨会。的一种布置，影像声音都要先处理好。那因为这个不是只有我们花莲这一个区，而是整个台湾的一种连线声音和影像的测试。透过卫星连线，将每天早上7点钟静思精舍志工早会正言上人开示的内容传送到全台6家慈济医院。范吕昭从民国95年开始就承担起这样的工作。那上人有说了一句话，我很感动，说其实啊，早起也是一种修行啊。上人用那么样的，好像是那么直接的跟我们这些啊这些慈济人啊一种叮咛。虽然每一次志工早会的连线准备工作大同小异，这项工作对范吕昭来说也早就驾轻就熟，但他说每参加一次就多一次学习的机会。每天都有不一样的洗涤，我们心灵的洗涤都不一样的，因为每一位分享者都是一本大藏经。我应该说我在这边得到滋润，得到很多的这个发喜，这样赚很多哈。对，赚好多，这个没办法计较，没办法计算，没办法计算说我赚了多少，真的是无法估计，非常开心这样。早上的6点到晚上7点，这会儿范吕昭又出现在医院大厅，要记录100多位医护人员利用下班时间练习水忏演绎。拍我们那个院长、副院长他们在演练的时候，真的我们会觉得非常的惭愧，说啊，他们那么忙。拍的当下真的是内心觉得好像说我们自己真的还要更精进。坚守岗位不论晨昏，其实范吕昭还常常利用休假日担任录影志工。现在要往西林国小，2001年开始我们就有在参与义诊的这个
拍摄。仁医会义诊大多是在星期假日，由医护人员以及志工自费自驾到偏乡或是医疗欠缺的地方免费医疗服务。一人行，一河山。范吕昭一人作业，身兼录影采访，记录仁医会义诊足迹超过十年。星期天休假日，他一样把握复出的机会，跟紧仁医会的脚步。这位阿嬷是一号呢，是不是？阿嬷你是一号哈，我大姑是五进哦，好令，所有。不管是80多岁听不懂国语的原住民阿嬷，或是年轻学生，甚至是医生护士，范吕昭的亲和力老少通吃，感染全场，而他更是乐在其中。做的心甘情愿的护士的话，自然我们就会欢喜，就欢喜自然就会呈现出来。假日当志工，范吕昭付出的欢喜全写在脸上。那我要送今天的那个新闻带，那个是不是有人在中心里面？拍摄告一个段落，他还要赶紧将今天拍摄的录影带送回大爱台后制新闻。拍摄带回来喽。传播美善十多年如一日。那刚才我又跟小刘通过电话，他说就交给我们同仁就可以。那谢谢你啦。但是有一个问题先问，这个我从前面开始这个跟师母谈，看袋子怎么都是这件背心啊，是这个数十年如一日啊，可不可以告诉我一点，这个为什么这么珍爱穿着这件背心呢？这件背心的故事。这个背心是在85年的时候，就1996年的时候，我们到全椒去做大陆全椒，对，大陆全椒，安徽全椒啊，去做发放的时候，那时候我也是带着那台9000型的那台 Panasonic 的摄影机去做记录，就这个衣服给我来讲是一个很温暖的感觉，这样虽然说好像还是很冷，但是因为有了它以后，我这个温暖慢慢有了，慢慢有了，最后体温就比较能够适应这样。我靠金光了哈，来得金修了哈，啊这个修其实是看到一些人间的温暖嘛哈，那所以其实这个等于是早期的慈济赈灾背心了，对不对？哎哦，难怪一直穿着的。对对，穿到现在已经好十多年了，15、16年了。15、16年，所以每一次穿上这样的衣服，里面的那个心情就是非常的温暖，充满着爱。是，就是穿了这件衣服，就会想到说，因为有上人，所以说我们就会被爱包容了。那这几年来，您大部分都是在这个医院里面做记录哈。阿炳来带我身边看人告诉好的带，印象是特别的深刻呢。当然，我这一路这样看到了，尤其是我们的志工啊，我们一些常住的志工，他们为我们的病患，不管是在开刀房或者是在病房里面，他们就是这样的为他们的苦而在那边给他们温暖，给他们关怀。这真的就是，其实当下我在拍摄也是在学习，说学习怎么样走入苦难生命的心灵里面，那怎样走住他的心灵？其实都要感谢像颜慧梅师姐啊，苏竹师姐啊，宝彩师姐啊，静芝师姐，他们常常这样都带着我们，就是做一些记录，这样真的很开心。这样，我觉得这个其实很不简单，是说慈济的这个医疗体系里都有一个台湾最温暖的这个文化啦，然后那的人文啊，医疗人文，就是我们的常住志工的这样的一个服务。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我相信，我觉得师伯有好几次拍这个器官捐赠的时候，那个影像的留下来的感觉是很动人的。师伯是不是能跟我们分享说，当这个医院最常遇到无常的地方，遇到生死的这个判断的时候，你一边拍那种心理的矛盾跟感受？其实我很开心，就是说上人常跟我们讲无常，无常，无常，来不及，来不及，来不及这样。但是
我却感受到说，真正的无常就在我们细胞在里面生生灭灭在淘汰换新的时候，那一种的感受，就好像不是只有说我们生病了，或者是说啊，因为有器官捐赠哈，哎，看到无常这样，其实无常很宽广，非常开，非常宽，所以说我们真的要感恩，就是说我们在从病房里面看到很多器官捐赠的大德哈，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感佩他们哈，能够把这种还能够用的器官哈留在人间，让它发光发热，真的。有时候我们在边记录的时候会边掉眼泪。是，那有哪一个这个器官捐赠的这样的一个遗爱人间的故事，让您印象特别的深刻呢？我感觉到就是这一路走过来，其实所有的都是非常感动的。但是我可以举一说一下，比如说古天心，啊，或者是义哲这个小菩萨，啊，这几个，因为最主要是因为有常住志工哦。不是只有说啊，我们欠募器官而已，而是事后一直这样，还要继续的关怀。比如说他的这周年追思啊，五周年追思啊，或者是这个家属啊，有什么困难啊，这志工都一直啊，每年每几乎按照这个节气来关怀，不只是说，只有带我们医院志工去啊，比如说老师志工啊，比如说慈亲志工啊，或者慈少志工，他们都要往带着他们一好，就是这样的再三的再去关怀这些器官捐赠的家属，真的是非常让我很钦佩我们那些常住志工哦，这么样的把这爱哦做得那么透彻，就是上人所说的饕餮的关怀。我就看到什么？看到一个琉璃的世界，琉璃世界就是没有障碍，看过去，哇，这么样，哦，心甘情愿的去付出这样，所以说清清楚楚，没有完，没有任何的隐藏都没有。我觉得这个过程里面，其实应该是我们真的是将心比心，那把很多的不管你是用什么样的角色，大家因缘汇合在一起，可能是病人呐，可能是志工呐，那就是一家人。那等遇到无常的时候，其实只有爱才能度过。那我想我们来看看这个在一个无常事件里面，是不帮大爱台所做的记录。到底是哪一个环节出了问题？五名正在崇德南端200公尺处的铁道上进行绝缘片维修工程时，在丝毫没有防备心的情况下，被时速100多公里的自强号列车冲撞，随着施工的工具散落一地，现场惨不忍睹。伴侣昭在凌晨的1:50接获讯息，抛下睡意，拿起摄影机，第一时间赶往灾难现场。刚好我们这个区块有五对夫妻是慈济人，所以我们很快的就大家都很平常都有默契的，所以马上就上路这样，也没有说哎呦天还没有亮，睡得很舒服的时候棉被要打开来怎么样，是没有这样想了，赶快就走了这样。在赫伯台风土石流灾害村落，或是921地震灾区，火灾意外现场，范吕昭带着新闻人前往第一线采访的冲劲深入报道。当然说啊，去做就对了。所以其实我看到的都是每个人都去做，都没有讲说哎呀危险呐，风大雨大都没有，看到灾民那种苦哦。听说你以前会边拍边哭啊，边擦眼泪。应该讲，像我们看到这样这个灾民的时候，你说你难道你说，铁石心肠，像这个这样一看，这个原本这个都非常漂亮、非常美丽的一个地方，结果经过一个晚上的土石流以后，一切全部改变了。所以上人说无常，无常，来不及，来不及啊！其实当下我们所看到的就是一场，就是一个教育，就是在洗涤我们的心。民国83年12月，原本对录影一窍不通的范吕昭买下了第一台摄影机，成为人文真善美志工，这也是花莲区人文志工的第一台摄影机。这古董，这个哇，这个还有拍摄的录影带，我是有线电视的经营者而已。那时候真的我一窍不通，哎，就是我什么都不懂，我只是说每天在看很多电视新闻。
在看的当下就想说，哦，原来新闻的构图是这么样的，叫做爽够五辣，就是说短短的精简非常有力。在花莲出生长大的范吕昭，民国69年，当时才27岁的他，带着妻儿前往西部创业，与朋友合伙经营有线电视，收入十分的优渥。因为我们当时的应酬不是说我们要去，有很多比如说官员呐、或者是那很多很多啦，立法委员呐、律师啊，真的讲说喝啊是吃啊是什么什么，还日本料理啊是什么的，那个时候就一天晚上要跑好非常3-4趟哈、每天晚上都是一定没有就是不醉不归啦。他没有喝酒醉他是不会回来。然后每次回到家里，那时候我们在台中是住3楼，那住3楼他常常是只压门铃，然后就不见人影这样，然后就一定要到楼下去找他，他一定就好像醉得没办法爬楼梯。这样灯红酒绿、天天醉的生活持续了10年之久，家庭生活毫无品质。台中算是蛮繁华的都会区啦，所以说那种的让我们感受到说，其实我们当时还没有深入慈济以前哦，跟那吃着我们的应酬而已，并没有什么。但是师姐就看到说，我们已经慢慢的，我们这个人的心意要慢慢的跟这个家庭有所脱离。就好像我是一个独立个体一样，这样。老板要他陪他一起去这样的，常常他会回来带我一起去呢。然后都是去那个酒家，有没有那个小姐哈，都穿那个裙子开叉开到快到腰。对啊，这就觉得其实他也很不舒服，然后他才会想要带我去嘛。为了离开脱序的生活，范吕昭决定放弃一个月20-30万的高薪，回到故乡淳朴的花莲，并且成为人文真善美志工，勇往直前，为慈济人、慈济事留下美善的足迹。看到一些这个过往的照片，总是会想到很多人生的回忆了哈。那范师兄，你我刚开始没干单哈，一个月收入要20-30万，那回来这边当然收入就不可能那么优渥。那当下那种勇气，能不能跟我们分享？78年了，那个时候我们在，那时候我在大理做快乐有线电视，有一天我们师姐说，啊，叔妈在审议会啊。有茶会哦，我们利用晚上时间听听叔妈说一些什么。那我说好啊，我们去呀。但是我听到叔妈能够唱，能够说，而且又能够鼓励我们说，当你做什么事的时候，你老公爱话该婚的爱该婚呐、真的那个时候我的香烟也是因为叔妈讲说要戒就要戒，我的香烟也是那个时候才开始，因为想要做慈济，好吧，我们就戒烟。那时候非常感恩，就是我们那个李朝生师兄啊，他千里迢迢的从我们台中那边从西屯吧，骑着机车过来收我的功德款，他是我的给宝啊，真的非常感恩他。其实那个时候就是因为那个茶会以后，我才开始戒香烟的。为了戒香烟，我还从调压垫4米高的调压垫那摘下来，因为真的戒烟头发嗡嗡啦，所以说就晕眩就掉下来了。掉下来的时候，我那种感觉就是说，嘣，但是没有感觉到很痛，就是有一点点震，好像是地震一样的震一下这样而已。所以非常感恩我那个，因为有做慈济的会员，所以说我得到我平安的身体健康。是，不过好像很加入慈济之后啊，您这个改变也蛮大，已经听说的是5专生哦。对呀、什么都有了，这不好的习惯，其实当时也不是说不好习惯，只是说
好像是为了应酬嘛，所以说我们，你知道工程师，我们所聘请的工程师啊，他们有烟有酒，有这种嗜好啊，我们不可以说我们拒于他千里之外这样，所以说递香烟啊，或者有时小小饮一杯啊，哈，大家这个是非常常有的事情。应该不只是小饮啊，师姑说叮咚之后狼的豆了。哦，那是哦，那个算是晚上时间哦，好，所以说就是因为这样，所以我那个时候我感觉到说跟这个家庭的这个孩子啊，跟师姐啊，好像说很陌生了，有这种感觉，好像我时间花的重点就不同了，对不对？对，好像每天都为了酒，为了纸醉金迷的生活了。是是是，所以说很感恩呐，说因为有茶会，有还有上人的那个幸福人生讲座，让我哈找回自己的生命。而且整个过程里，其实从这个了解到做出行动，连夜，好，就是马上把自己这个行动给做出来。其实那是一个心灵环保了。所以这个听完上人的鼓掌双手，现在其实师伯这个也身体力行。花生、木瓜、蔬菜，在一片约五十坪的菜园，生机饱满。灰白色的呈现，表示它成熟了。像这个，它大概是八分熟。而滋养菜园里的这些蔬果的水，可全都靠这些桶子收集而来。全部是雨水回收，从我们这个屋檐那边啊，在雨水回收，我们把它水管接到这边来，然后这边呢，这个是我们汽油的对口，好，切一个洞。当一辆这个下雨的这个几率多一点的时候，我们还把它这个水满了以后，赶快把它水装起来，滤过来以后哈，把满了就把它哦盖起来。原来这些水都是回收的雨水。慈济志工范吕昭在自家的屋顶接上管线，只要一下雨，雨水就会沿着水管收集到储水桶。每一桶水我们都善于啊珍惜，最主要是怕这个菜啊。好，安尼看完掉吼，啊，伊都袂大汗。虽然辛苦一点点，但是吼，看到我们这些他们那么样的健康，我们就觉得很快乐。其实我拔每一棵草的时候，我都会想到，当我们没有在这一块地种任何一棵菜的时候，它还是来保护这一块地。所以说我每拔一棵草的时候，我都会跟他说：“感恩呐，你辛苦啦。”你帮我保护这块地，保护那么久啦。2011年的夏天，花莲久旱不雨，行道树蔬菜都干枯了，农民面临农作物干渴的困境。业余农夫范吕昭也曾经一度担心菜园里的蔬果。我出生以来啊，第一次碰到那么久没有下雨，60年哦。不过那时候我们也是很紧张啊，大概有一两个月没有下雨，我们就想说。我们在种这些东西，可能就已经不，就可能就没有希望了。这样，来到范吕昭师兄家，洗衣机的出水口摆放了各式各样大大小小的盆子，容器里装的都是洗过衣服的水。加这个盖子哈，最主要是说不要让这些雨水哈滋生蚊虫。盖子盖起来以后，能够让我们的水哈更干净。靠着清洗第三遍的洗衣水，范吕昭种的菜度过了缺水危机。其实早在4-5年前，他们家花圃盆栽就是靠着这些洗衣水成长开花。每天存水，每天都存水，每天存水，因为我们水用很大，因为我们画面的花圃哈，全部都是要用我们这个洗衣的第三次洗清的水，所以说我们真的是非常感恩。回收的雨水，洗衣水的桶子整齐排放，里面装的都是夫妻两人一份对地球资源的疼惜。要去集那个一小桶也不简单，它是放在大桶，那个洗衣机的水是排到大桶子，然后再一瓢一瓢的把它挖到这个小桶，每天都要这样子，就是而且还要听它什么时候是要排水，然后赶快出来弄。
我们就是我们自己小小的麻烦，可以就是说可以让这个地球多留一点水，希望孩子将来是有水可以用。节能省水不嫌麻烦，对他们来说每一滴水都珍贵。父母给我们生命，那只要是慈济之工都会说上人给我们慧命啊。你看现在的这个时下，这个社会还有国际什么都在涨，那真的上人只是轻轻的告诉我们什么都要惜福。那我觉得师伯做得很彻底啊，跟我们分享一点秘诀嘛。但那东西都是一些回收的东西啊，我们用回收的东西来让我们想要的东西把它留下来了，这才是最好的啦。所以像刚才那个，我看那个铁桶是旧的嘛，储水槽的那个，对对对对。好，然后像那个水管是师伯的本领啦。好，一简工喜从事这个家电业、家电行业。对对。最后一个画面啊，都看你的路头卡。听讲一简你很大男人哈，哎，这个家事是不动三宝的呢。妈妈老人家嘛，就是一讲说你这个男人嘛，那女人的工作你管那么多，让你能做。那时候妈妈都要做我们要做的事情哦，哦，还要说这是太太做的，不是你做的。老人家有这样的思想啊，所以你就落个轻松是吧？是是是，那个时候真的是，你看那时候我才说正体重哦，快九十的。那个时候，就是、没有做家事的时候，对，85、86年那个时候，那时候老人家还在。那后来为什么开始会帮这个太太做家事了呢？因为我们这个做慈济人哦，做上人弟子，就要想到说，要有反省的能量啊，就好像我过去哪里做的不好。那我们现在开始要改过来。然后有一句话，人讲吼，这样不好做主持人吼，先生就跟他皇帝同款。啊，这样这个先生做主持人吼，阿婆就两下两下啊。哦，是哈，我自己衣服一定自己洗。好，我也有怕说，比如说袜子，我怕说我们那霉菌会感染到其他的，所以我们一定要自己洗，洗干净以后，最后面脱水可以在一起脱水这样。哦，了解了，所以至少分享了嘛，回去之后先种个菜，然后要洗个碗，然后要拖个地，对不对？然后还要拖那个洗个衣服，对不对？哇，至少做四件事情了哈。啊，洗干净酱料嘛，时间都用完了嘛，不够用啊，不够用，不够用，哎，所以说有时候我们，只要一听到说，我们一下有空，只要听到说外面有119的声音的时候，我们就会想到说，到底是哪里有问题了？所以我们就赶快打电话到消防119指挥中心去问说，我刚刚听到那声音那么紧急，到底是哪里有问题了？所以这个家里的家业，对，做完了要做置业了，对，马上就想到这个，哪里有苦难，我们需要往哪里走。我们讲说，你不管你有多有爱心，多有这个慈悲喜舍的心，如果是没有我们人文真善美的照相，或者是文字记录，或者是摄影机的记录的话，那个慈悲脚印终还是会消失的。所以我们要听上人的话，我们随时要准备好，随时要出发。不管昨天过去了，今天就是一张白纸，要认真的去做，真的认真的去做。其实这个师伯给了这个大爱台的观众朋友最多的祝福，大概他修得歹集中，认真去做，一定会心想事成。今天感恩师伯来到现场，感恩，感恩。